女人大声地哭了起来，可是流出来的不是眼泪，而是粗大的细面条。没一会功夫，就流出来一大盆面条。女人高兴坏了，她开心地尝了一口，味道相当哇塞。她赶紧给20年没吃过饭的奶奶尝一尝，奶奶刚吃了一小口，就直接给女人点了个赞，顺带还加上了关注。小美的名字叫小丽，看着奶奶开心地吃面，她心里有了一个发财的想法。原来小丽曾经被男友抛弃，爱吃面条的她伤心地大哭一场，可是发现哭出来的却是面条。于是小丽直接摆起摊卖面条，很快就引来了很多顾客。每当面条卖完时，小丽就躲在角落哭出一盆，然后端出去继续卖。仅仅卖了一天的面条，小丽就赚了200个 W。一般这个时候不出意外，那就是要出意外了。小丽看着眼前空空的筐子，打算再哭一盆，可是却发现怎么哭都哭不出来。她急得用脚趾踢门，然后躲在被窝里看恐怖片《乡村爱情》，可还是哭不出来。就在快要绝望时，小丽看见了自己养的白狗，她一狠心把狗狗扔到满是野兽的森林里，自己跑了回去。一路上想起自己和狗狗的点点滴滴，小丽终于哭了出来，接着又开始继续卖面条。顾客们都觉得非常好吃，于是便有人给她提议合伙开一家饭店。小丽果断地犹豫了，她担心自己哭不出来。就在面馆开业的当天，小丽怎么都哭不出来，看着狗狗的照片也丝毫不起作用。于是小丽把目光看向奶奶，想起当初自己亲手送走奶奶，这才大声地哭了出来，粗大的细面条也流了下来。我是李子，下一集更精彩。女人解开身上的黑衣服，吓得她大叫一声，自己的身体居然变成了一个洞，洞中间只有几根木棍连接着。女人直接吓出了你的第五个表情，她不敢相信这一切，于是把手从后面伸进去，结果身体真的是空的。女人吓得赶紧点赞加关注。小美的名字叫小丽，她赶紧去医院检查，可还没走两步，身体就累得走不动，她赶紧坐到路边休息。下一秒，女人惊奇地发现自己的脚变成了木棍，就像是椅子的腿一样。她解开衣服一看，胸前的洞越来越大了。没办法，小丽只好忍着疼痛继续前往医院。面对路人的指指点点，小丽也顾不上那么多。更可怕的是，小丽的另一条腿也变成了木棍，鞋子都穿不进去。接着裤腰带一松，腰部以下全都变成了木头。我一个胆小鬼看见了都觉得害怕。没一会功夫，小丽就算头还是正常的，她现在只想前往医院进行治疗。可现在这种情况，她根本到不了。接着小丽的手也变成了痒痒挠，下一秒，小丽变成了一把纯铜的木椅，静静地放在路边，上面还挂着小丽的蓝衣服。晚上，一个流浪汉路过发现了她，直接就把椅子拖回家。诡异的是，小丽居然又变了回来。挣脱掉衣服后，小丽赶紧跑。她跑到一个车站，看见一个80岁的小姑娘，小丽只好又变回椅子。接着小丽走在大街上，看到人就赶紧变成椅子。一个男人看着椅子没人要，于是把她带回了家。以后的日子里，只要男人不在家，小丽就变回人类，独自在家里生活。两人就这样过起了没羞没臊的日子。我是李子，下一集更精彩。这对夫妻为了测试对方的忠诚度，做了个真心话大冒险的测试。面前的两个灯泡，只要有人说谎，就会亮起红灯。于是主持人开始问问题：你们爱对方吗？爱啊，爱啊。测谎仪亮起了绿灯，这说明两人说的都是真话。接着主持人又问：你们是独生子女吗？是。男人果断地犹豫了，他尴尬地又回答：不是。我不是。测谎仪才变回绿色，他说自己有个小他2岁的双胞胎弟弟，两人的关系并不好，说着说着就伤心起来。显然男人不想回忆自己的弟弟。女友懂事地安慰他说，只要点赞加关注，我们就继续下一个问题。于是主持人继续问：你们双方家长都同意了吗？同意。两个人同时尴尬了，主持人赶紧转移话题，并说结婚是自己的意愿，没人能够干涉你们，这才安慰住了两人。接着主持人问出了关键问题：你们都只和对方发生过关系吗？男人毫不犹豫痛快地回答是，可女人却有点不好意思，也假装说了是。面前的测谎仪马上亮起了红灯，女人伤心地说：我之前被别人……我弟弟看，我弟弟，所以这件事情你知道？可男人丝毫不在意，他不计较女人的过去，而是向往和她在一起的未来。可就在两人以为测试结束时，主持人问了最后一个问题：那个是叫郭一阳和季丹妮，对吧？对。诡异的是，男人的测谎仪却亮起了红灯。那么问题来了，你知道男人是谁吗？在评论区告诉我。我是李子，我们明天见。